并不是所有肺癌病人都有咳嗽症状，部分病人自始至终都没有咳嗽表现，而是表现为其他症状。有个朋友的爱人工作的时候感觉有点腿痛，没在意，以为是劳累引起的，后来越疼越厉害，去拍片发现大腿骨有破坏，然后做了全身的一番检查，最终发现是肺癌引起的骨转移。咳嗽是人体的一种防御性反射，就是说咽喉部、气管、支气管内有异物或者痰液刺激，为了防止窒息，大脑接收到信号，产生咳嗽动作，先是声门关闭，呼吸肌收缩，肺内压升高，然后声门张开，肺内空气喷射而出，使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排出。所以对于常在气管、支气管附近的中央型肺癌，绝大多数都有咳嗽症状，部分合并有痰中带血以及气喘。而对于周围型肺癌，病灶常在肺周边，出现咳嗽症状的相对较少。这部分病人可以表现为背痛，这是因为肿瘤侵犯胸膜所致。有的首发症状为气喘，查克拉发现大量胸水，这也是肺腺癌的一个常见症状。也有一部分肺癌早期症状不明显，到了出现远处转移灶的晚期，才表现出相关症状，如转移到脑，可能出现头痛、呕吐等症状；如转移到肾上腺，可表现为腰痛、压胀等症状；如果转移到骨头，则可能表现为腰腿痛。在大多数人的印象中，肺癌的病灶在肺部，首发症状应该是呼吸道症状。其实，在肺癌中，有咳嗽症状的只有60%左右的病人。这一部分肺癌的确会表现为呼吸道症状，如久治不愈的咳嗽、痰中带血或胸痛等。剩下的一部分病人以各种各样的症状出现，所以有时候临床诊断比较困难，甚至延误最佳时机。对于有高危因素的人，每年一次的低剂量螺旋克拉筛查是很有必要的。这类人群包括年龄超过50岁的抽烟男性，长期接触粉尘或者化工原料的人群，既往有癌症病史，有肺部疾病，比如肺结核、息肺等，经常接触厨房油烟者，有肺癌家族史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